各位好，我是王野，欢迎收看本期 Like Music。当我们在各大音乐平台听歌的时候，大家关心的往往都是这首歌的歌手是谁，但是呢，很少有人真正在意潜藏在歌词当中一闪而过的创作团队的名单。即使是音乐爱好者，最多呢只是关注到了歌曲的作词和作曲到底是谁。名单当中的其他幕后职位呢，通常不会关注太多，而恰恰有了这些幕后英雄们的加持一首完整的歌曲呢才能正常的出版和发行。除了创作团队的清单呢，绝大多数歌曲还有 OP、SP、OT、OA、OC， 那这些又是什么呢？我们争取通过这期视频带您了解一下这些一闪而过的信息，在整个音乐创作、制作、出版的环节当中究竟发挥着什么作用。从80年代开始，华语流行音乐呢开始兴起，到21世纪初呢推到了顶峰。像是我们90后呢也经历过华语乐坛最巅峰的时期在那个时候呢，整个华语唱片工业体系才刚刚建立，听音乐的方式呢也较为单一。当时在歌曲的 MV 当中呢，除了歌手本人，幕后人员的名单呢的确只有作词和作曲。像是其他信息呢，仅仅在正版专辑后面的歌词本的最后一页可能会有所提及。那咱们就从作词人和作曲人开始讲起。简单的来说呢，作词人呢就是写歌词的，作曲人呢就是写旋律的这是一首歌的根本组成部分。那到底是先有词还是先有曲这个其实都行。比如说周杰伦通常都是自己作曲的这时候他的老搭档方文山呢就变成了填词人。那杰伦呢通常会给文山一个自己作曲的 demo 文山老师呢就可以干活了。那 demo 是什么样的呢？1 2 3 4 5 6 1 2 3 4 5 6 7 8 9 10嘿1 2 3 4 5 6 7 8这个可以像杰伦这样很随意的哼唱出来，也可以写简谱、五线谱给到填词人。总之能明确的传达出自己作曲的旋律就 OK 了。那随着唱片工业的发展，电脑音乐制作的兴起我们还会在制作名单当中发现另一个非常重要的职位——编曲。编曲人呢，很多人呢都会和作曲混淆，这其实是完全不一样的两种概念我们还是拿周杰伦的《本草纲目》举例这首歌的作曲呢就是1 2 3 4 5 6 7 8 9。而编曲呢就是这样的。那有的朋友就说这不就是伴奏吗？其实在观众的角度来说确实是伴奏但是在整个歌曲的制作环节来说呢，编曲需要把控的是整个旋律是如何写和声的，如何进行各种乐器和音效的演奏和搭配。编曲甚至能决定一首歌的风格到底是什么样的。所以说对于编曲人来说呢，不但要有非常深厚的音乐功底，还要时刻的学习最新的音频科技。在一首歌当中呢，如果作曲是一首歌的骨架，那编曲通常是一首歌的血肉和灵魂。很多编曲人呢，最终都会演变成整首歌的制作人全权掌舵单曲和专辑的方向。那随着整个唱片工业的成熟以及互联网音乐平台的兴起，除了演唱、作词、作曲、编曲、制作人之外，平台方和出版方呢，也都越来越尊重其他幕后人员的付出，也逐渐增加了更多幕后人员名单。我们拿王菲的《如愿》这首歌举例这首歌呢还增加了参与录制和声歌手信息和乐手的信息这时候有朋友就又疑问了不是编曲把乐器都编好了吗？还录啥呀？是这样的，编曲呢只是通过电脑音源把乐器如何演奏给编了出来。通常呢想追求更真实的听感还得通过乐器实录的方式。通常一首歌当中呢，吉他和鼓采用实录的方式，能极大程度的提高歌曲的质感。除了吉他和鼓之外呢，像是一些抒情的流行歌曲以及一些史诗级的鸿篇巨作还会涉及到弦乐的录制。弦乐录制呢，编制通常有86442、54331等等。比如说8644就是8把1小提琴、6把2小提琴、4把中提琴、4把大提琴，还有2把贝斯，分别对应弦乐组的5个常见声部。通常呢，编曲人呢会把弦乐总谱给到弦乐监制，安排录制弦乐。另外呢，在创作团队名单中还经常出现的职位还有录音师、混音师、母带工程师。录音师很好理解主要是把歌曲中的人声乐器声部通过合适的麦克风和录音技术录制到音频软件当中。除了技术层面之外呢，一名优秀的录音师还要懂得如何和歌手进行沟通，让歌手尽快进入到录制状态当中。混音师呢，一方面就是需要对我们录制的人声进行编辑，将人声的音准和节奏呢调整到合理范围之内。绝大多数的歌手的音准和节奏多多少少都会有一些问题所以说人声编辑这一步呢也是至关重要的。100万调音师呢也就从这里来的。如果你突然打了个喷
那一定就是我在想你。如果你突然打了个喷嚏，那一定就是我在想你。不亏欠，不自恋，不成。那除了人声编辑呢，混音师最大的作用啊，就是通过调整整首歌的各个声部的声像、均衡、各类效果器啊，增加歌曲的融合度，调整歌曲的一个混音风格是偏复古温暖还是冷艳空灵等等。所以说呢，每一个优秀的混音师啊，对于声音都是非常敏感的，既有非常好的声音审美，又掌握非常带劲的音频技术。而最后的母带工程师呢，也是整首歌曲制作环节当中啊的最后一步。他们不但作为把关人的角色来调整整首歌的混音之后啊存在的一些瑕疵问题，他们还会通过一系列的骚操作，最终把歌曲的响度啊调整到各个平台的发行需求，调整整首歌呢因为提高响度所造成的各个频率有所变化的问题。另外，母带工程师呢也会让整张专辑的每一首歌听上去都像一个专辑内的歌曲啊，最终把控专辑所倾向的音色风格。母带工程师呢通常都具备非常资深的音频技术啊，对于各个频率的变化极为敏感。那说到这里呢，整个幕后创作团队名单中的职位啊就介绍差不多了。最后再介绍一下这些版权的一些公示信息。最常见的就是 OP 和 SP。OP 的意思呢，就是歌曲的原创版权所有方，也就是管理词曲著作权的一方。这里可以是词曲作者签约的公司、律师、代理人等等。而 SP 呢，是指歌曲的次级词曲管理方或区域版权的代理公司啊。比如说我们看到周杰伦的《等你下课》啊 ，OP 方是杰威尔音乐。杰威尔音乐呢，在我国台湾，它为了方便在全球各个国家进行版权事务的相关合作，就委托了环球音乐进行 SP 版权代理。这时候呢，各个国家的音乐平台、视频网站想要购买相应的版权呢，找环球音乐就 OK 了。除此之外呢，还有不常见的 OT、OA、OC、SC、SA， 它又是什么意思呢？这几个名词啊，通常是在翻唱歌曲中见到的比较多。比如说前一段时间比较火爆的《爱你》啊，原来是一首韩国歌曲，后面又进行了重新填词进行发行的。OT 呢，就是这首歌是出自于哪首歌原来叫什么名？OC 呢，就是原曲作者是谁 ；OA 呢，就是原词作者都是李阳敏和黄色俊这两位韩国朋友。那对应的还有 SC 和 SA 就是翻唱后的填曲人和填词人是谁。比如说《爱你》这首歌只填了词，曲没动那就没有 SC 了，只有 SA。所以说这首歌的 SA 所对应的名单呢是陈思宇这几位老师，就是《爱你》的中文版的填词人这回大家都明白了吧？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今天所讲的这些不起眼的信息呢，在歌曲当中往往都是一闪而过的但是我认为应该给予他们足够的关注和尊重。因为这里我所讲述的每一个职业，无论是作词、作曲、编曲、混音、录音、母带、和声，还有优秀的乐手等等，想要做到足够的专业和优秀，无疑呢都是付出了无数的辛酸和汗水，甚至这个职业是用他们一生去守候、去追求的。他们虽然没有聚光灯下的光环但是在我的心目中，他们永远都是幕后真正的英雄。